大家好，我是小鹿。今天我要为大家带来一个能让电脑桌面氛围感爆棚的小家伙，就是这款雷蛇库洛米限定款条形音箱。当电竞大厂出品的硬核外设遇上3丽鸥的小恶魔库洛米，这种又酷又萌的反差感真的很难让人不心动。接下来就跟我一起来看看吧。首先在外观方面，这款音箱整体采用了库洛米经典的黑紫配色，神秘的同时还带点俏皮。音箱底部也不是简单的纯色，而是印上了库洛米标志性的调皮图案和精致印花，将库洛米的俏皮可爱与雷蛇的电竞基因巧妙融合，确实挺有意思。40厘米的机身非常小巧精致，放在电脑显示器下面，不仅不会占用多余的空间，反而能让整个桌面布局显得更加整洁有序。当然最吸睛的还得是雷蛇标志性的 Razer Chroma RGB 幻彩灯效系统，它拥有约1600万种色彩和14个可自定义的灯区，通过电脑端的雷云3驱动或者手机 Razer Audio APP 就可以从多种动态效果中随意选择，打造完全属于自己的灯光氛围。更炫酷的是，它还支持幻彩互联。在玩支持 Chroma RGB 的游戏时，灯光会根据游戏场景实时变化，沉浸感直接拉满。而在听音乐时，灯光也可以随着旋律的节奏跳动，无论是工作还是娱乐，都能让你的桌面仪式感十足。这款库洛米音响除了颜值在线以外，音质方面也是没得说。机身里面塞进了2个全频驱动单元和2个无源辐射器，使得它在小巧的体积下迸发出了远超预期的声音能量。它的低频共鸣和震撼感很强，在看电影大片或者玩射击类游戏时，能明显感受到那种拳拳到肉的临场震撼。中高音则通透清晰，听人声音乐也是一种享受。连接方面，可以通过 Type-C 有线连接电脑，也可以切换成蓝牙模式，对手机、平板等设备进行连接，兼容性也挺不错。总的来说，我认为这款音响的颜值和性能都很不错，无论是可爱的 IP 联名、强大的 Razer Chroma RGB 功能，还是性能强劲的高保真立体音质，带来的体验都非常不错。如果你是库洛米的粉丝，或者想让自己的桌面增加一些氛围感，同时对音质和品牌有一定的要求，那么这款雷蛇库洛米限定款音响绝对是点亮你电竞房装点你生活空间的最佳选择之一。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啦，你觉得雷蛇这款库洛米联名音响怎么样呢？在评论区聊聊你的看法吧。